Welcome to Liberty Sculpture Park， 欢迎莅临自由雕塑公园。今日是我们的浮仓的这个海颂会的浮雕的开幕仪式。We are going to start the ceremony right now. The first item will be by Wahata. She is the great granddaughter of Chief Crazy Horse.She will give a prayer, a native prayer of over 1,000 years old to bless the event. 我们第一个活动呢是首先会由这个Chief Crazy Horse 的曾孙女 Wahata， 她会作出一个祷告，而这个祷告呢是有超过1000年的历史的。To be invited here today to say an ancient native prayer over thousands of years old by the natives of this country who honor those of all countries trying to escape tyranny and the suffering that comes with it.The Creator. Help me to see, help me to feel, help me to be. To Mother Earth, who holds us in her womb and takes us back. We've ravaged the living, we've soiled on your bed, we've poisoned your water, your air. All those who hear my voice today.Promise to keep you alive. The turtle in the center, representing our universe. The black wolf to the south teaches us how to work together as a team. The great red bear to the west teaches us strength and endurance.Great white buffalo Tonka to the north teaches us elders' advice and wisdom. Listen to the past to make your future better. The great blue eagle to the east. What does this eagle see when he flies over the earth? How many good women does this eagle see?How many good men? I pray in my native way for all those who try to escape tyranny of the whole earth so that someday we may take our place in the universe.To earth, wind, fire, water, and the universe. To earth, wind, fire, water, and the universe. To earth, wind, fire, water, and the universe. Kahantahe. Aho. Aho. Aho.Thanks, Wahata, for this beautiful prayer. After that, we will have the Freedom Sculpture Park's frontline contact, Lisa, to do a welcome speech. Next, we'll have the External Relations person, Lisa, from the Liberty Sculpture Park, to give us a welcome speech.你好，
Wan Hing Lai Dao, hello and welcome to the Liberty Sculpture Park. We are grateful for your attendance and support and reporting of this event to end cap the Winning Freedom with Life memorial activities commemorating the mass escape from China in Hong Kong. The HK Sipine Art Society proudly hosting today's event is to unveil the Swimming for Freedom sculpture behind me. The Swimming for Freedom monument is to memorialize the tens of thousands of Chinese that perished while fleeing communist repression and re-education after the Cultural Revolution in China during the 1950s. The swimming activities tended to go from that point in time all the way up until about 1976. And during that time, swimming the waters of Shenzhen or Mirs Bay through shark-infested, cold, choppy, sometimes stormy waters was an act of brave desperation made by hundreds of thousands seeking freedom. The half-mile to three-mile swim took hours, as they had to avoid border guards willing to shoot them while they were attempting to escape, despite trying to prevent their escape from communist China. These people paid with lives for the hope of freedom. Freedom to learn, think, pray, work, and live how they wanted. Think about the price you would pay to have or to take or keep your right for freedom. As free people, we must support and assist those seeking freedom and guard against spreading communist repression. Let us celebrate today those that survived while we and who have continued the fight for liberty, while remembering all of the lives of those that died seeking freedom. Thank you for your stories and continued support for the monuments in this park, and thank you for your attention today. Xixi, thank you very much, Xixi. Next, we'll have a speech by the chairman of CPINE. 跟住我哋会有立碑机构海松会嘅李会长代表致辞。Chairman Lee。大家好，歷時兩年，南加州大屠港紀念碑終於落成了，非常感謝陳慧明老師和他的團隊，還有其他的有心人士，在20世紀50年代至80年代曾經發生過人數高達幾百萬由中國廣東省逃往英屬香港的大屠亡，我們都是這些大屠亡者的親歷者，我們為什麼要逃港呢？老夫子所說的道不行，所以我們就乘夫而去。在這場大屠港中，有很多人成功到達了香港，開始了他們新的生活，但是很多失敗者，他們受到殘酷的懲罰，更有不少人失去了 生命。紀念碑的建成就是為這些死者的靈魂得到安息，讓追求自由的精神永存，老卒不死。這些浮雕裡面展示的都是真實的故事，都是一部血淚史，我們不應該忘記的。謝謝各位。多謝李會長。 Thank you Chairman Lee。 接著下來我們會有紀念碑浮雕創作人陳慧明致辭。 We'll welcome Maestro Chen Wei Ming to come up to stage to talk about the sculpture。各位来宾，大家好，欢迎你们来到这块自由的圣地——自由雕塑公园。谢谢大家。今天是国际人权日，国际人权日对我们这个流亡海外的这一群华人特别具有重要的意义。今天我们在这个自由的土地上，为一座历经千辛万苦，为了追求自由，为了追求做人的尊严，为了人权，
他们不屑牺牲生命，葬身海底，来到自由的土地，来到香港。但是非常的遗憾，中共的国安法长臂管辖，把罪恶的手、独裁的手伸向了这块璀璨的明珠香港，他们又不得不背弃信仰，再次出逃，再次寻找自由的乐土。这是我们这个世纪的人权的悲哀。我在这座雕塑上面倾尽了那些逃亡者的血和泪，还有他们的生命。我想作为一个雕塑家，我应该把这段悲惨的历史记录在我们这块自由的大地上。好，用他们的生命和鲜血铸造起这座雕塑，永久地告诉人们，人权、自由对我们的人民是何等的重要。今天那些葬身海底的人，他们总算有了一块自由的土地，可以刻下他们的墓志铭，可以把他们的事迹告诉他们的后代，让我们永远记住这段历史，前辈的鲜血，前辈的眼泪，前辈的心酸，凝聚了他们的幸福，凝聚了他们的希望。今天我在这边作为一个雕塑家，我感到我非常的荣幸，我有这个机会，海松会给我这个机会，香港的千千万万逃港的人，还有那些葬身海底的人，让我有这个机会把他们的事迹刻在雕塑公园的这个墙上，这个历史的丰碑上面。我想在座的南来北往的去拉斯维加度假的人们，他们看到这个纪念碑的时候，都会深思，都会想一想，我们对人权有什么贡献，我们这个国家，美国这个自由国家，我们是不是要继续为人权、捍卫人权继续奋斗？这就是我们的意义。如果我们这边能赶走去一批人，继续为我们的人权事业、为我们的自由继续呐喊，我想我就做到了。谢谢大家，今天那么多的来宾来到这边，再一次感谢大家，谢谢。OK, the moment, 大家民眾期待緊嘅時刻而家到啦，我哋咧將會做一個紀念碑嘅揭幕儀式。咁有請海松會嘅代表李先生、老潘、慈生、Peter Chan， 仲有自由雕塑公園嘅代表 Lisa， 中國民主黨主席陳立群同埋中國人權聯盟主席金秀雄，等一齊出嚟做一個揭幕。So we'll have the unveiling by representatives from CPine. 仲有善眾街，唔好意思，仲有善眾街。咁我哋咧就the unveiling will include four representatives from CPine, a representative from Liberty Sculpture Park, from Chinese Democracy Party, and the Chinese Democracy and Human Rights Alliance, and also.Former legislator in Hong Kong, Sin Chung Kai. Thank you. One, two, four, three. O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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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h.
啊。现在让我来解释一下这个雕塑啊，谢谢大家。这个雕塑终于跟大家见面了，这个捍卫自由和人权的雕塑，用他们的血和泪，用他们的生命铸造起来的。你们可以从这边看到，在我的左边那一组是他们最早的翻墙者，他们用他们的脚反的是铁丝网，不是现代科技意义上的网，他们是用铁丝铸造的网。在翻墙的时候，中共的军队巡逻兵那狼狗咬他们，我这些故事都完全是一个事实，根据真实的故事来塑造的。那些背井离乡背着小孩奔向自由，背上山头翻过铁丝网，有些人很幸运地逃脱了魔掌，向着大海，向着香港这个自由的土地进发，但是还有非常可怜的那个母亲倒在地上了，边上那个小孩无奈的哭泣，他永远看不到妈妈了，他也永远到达不了香港，他身上还背着书包，可能他的所有的梦想就在这一瞬间停止了。然后再过来我们可以看到的是鲨鱼前面这个不幸的遇难者，在惊涛骇浪面前他想游向自由，也是我们这个所谓的 swimming to freedom。 但是你们从这个画面上看到，也许再有一秒钟他就没有了生命，就被这个鲨鱼无情的吞没。这就是现实，他们所谓这个自由所付出的代价，生命的代价。再过来你们可以看到这个，昨天我们在研讨会上有位先生他说这就是他真实的写照。当年他的女朋友23岁，就是我这个主画面上的主人翁，他在求海的时候被中共的边防警察打死，他流着泪没命的奔跑追寻他的女朋友，终于找到，在海边找到了他女朋友的时候已经没有了生命，身上布满了弹孔。这就是他们50年代到70年代末这一代中国大陆人逃港他们所付出的生命和青春的代价。在我们的眼光当中放这个鱼，我昨天讲到这个作品，我的灵感来自于梅杜莎之筏这幅著名的作品，油画作品。当时我在学美术史的时候看到这个作品，我是非常感动，他们在大海当中一夜飘零的一个小舟，他们看到了对岸，他们看到了希望，他们向这个希望追寻而去。但是面对我们逃港的那些难民来说，在自由和独裁之间，前面出现了中共的巡逻艇，他们的希望就此破灭，至少专制之枪就拦在他们前面，军警开枪，船上一救有人生中枪倒在船舷上。这就是千千万万想去香港为了自由，他们在这个黑色的夜里，在这个船上，他们献出自己的生命。我们再往这边看到这个最后的这一个作品，
那些已经游到了海边，香港的海边，但是那些小树丛不能有太多的人，这个母亲就用自己最后的生命，最后的力量，把她的希望寄托在她的小孩身上，最后的力量把她推向了自由，推向了生命。你看看她的手在这边用尽最后的力气，这个故事，真实的故事，她的寄托就是个母亲，就沉入海底，永远的离开了，离开了他的小孩。人们就是用这种生命和鲜血来寻找自由，所以我们这边来到这里走线的人，你们是幸运的，你们来到了这个自由土地，来到这个地方，你们可以自由的发声，表达你们的声音。所以我非常也谢谢你们，我知道今天有很多的走线的朋友来到这边，这就是你们的前辈，他们用他们的鲜血，用他们的一腔热情书写了这一段可歌可泣的历史。我希望你们走线来到这个人，这批人们能够仰望这些先烈，你们要继承他们的遗志，为中国的民族，为世界的民族和人权贡献你们的力量。谢谢，这也是我对你们的期望。谢谢大家。各位，在我讲个故事之前，请允许我献上个摘花，因为我女朋友就在这个房子上面。多谢陈慧明老师，他将我的故事真实的毫不夸张的刻在这个浮雕上，让大家看到当时真实的情景，毫不夸张。这个事情是发生在整整的50年前，1973年4月30日，一个风高月黑的晚上，我女朋友就枪杀在大鹏湾大梅沙东边国防公路的沙滩上面，一串冲锋枪的子弹穿透了他左边大动脉，他在我的怀抱就是这样流尽了最后一滴血。我们每一个幸存者，每一个亡魂，都有一个非常惨痛的故事，但是这个故事在又形成了这个巨浪里面每一滴的水花，而这个巨浪只不过在我们整个民族艰苦的历程之中，其中的一个小小的浪花。我们今天聚集在这里，我们是出于幸存者的良知，亦出于我们幸存者的使命，我们应该将这个惨痛的历史留给后人，让后人能够深刻地反省这个历史，从这个历史中吸取教训，相信这个是对我们幸存者和对亡魂最好的恩惠。多谢大家。由美国东部逃港者代表发言。 We have a speech by representative of escapees from the East Coast and what they have done in East Coast. 有请阿陀。
各位朋友，我只講兩句。我哋東岸嘅廣東同學，喺今日嘅日子入邊，懷念我哋所有嘅當時我哋嘅死難於逃軍自由嘅路上嘅同學、同齡人同我哋嘅朋友。所以咧，我代表東岸嘅廣東同學支持西岸嘅廣東同學同埋西岸嘅所有逃港者嘅卒友嘅親戚朋友啊，嚟表示對亡者嘅哀悼啊！希望呢個碑咧成為我哋呢一代人嘅傷痛嘅永久嘅一個紀念碑啊！我簡單嘅講話就係咁，講一個簡短嘅發言。無論喺任何一個時代，為自己尋找一個更適合生活的地方都是人的天性。幾十年前，香港曾經是一個避世的安樂窩，人是出於政治或者經濟的原因在大陸、越南以及世界各地移居香港，最後他們都變成無可爭議的徹徹底底的香港人，而香港亦都藉著他們的努力成為世界矚目的金融中心。去到今日，香港再不是一個安居樂業的城市，反而成為衝突的前線。無數香港人無奈離開他們親手建立的城市，來到大洋彼岸重新開始。今日這個大陸逃港紀念碑的落成，標誌著我們要時刻銘記這段歷史，希望傷痛的歷史不要再上演。人類的權利和自由在世界任何一個地方都是理所當然的存在，不是統治者的恩賜。我們非常感謝海松會和自由都數公園的努力，令到這一段重要的香港歷史可以在都數公園這裡重新出現。多謝。接住落嚟，我哋由站在这个雕塑前，尤其是刘先生自己刚刚讲述了他和他救他女朋友这个经历，当然没有救成，很感慨。我想到一个其实很简单的问题：逃港的高峰是在文革期间，1973-74年。那么，为什么这么一个雕塑，在全世界范围之内作为一个逃港纪念碑要到那个高峰的之后50年才落成？为什么？为什么不是30年前、20年前、10年前？为什么是现在？当然这个雕塑开始做是什么时候，其实大家现在很知道了，是因为在2019年反送中运动之后，在2020年香港国安法通过以后，在更多的人原本是从大陆逃往香港，而现在是更多的香港人逃离香港。原本逃港的意思是什么？是从大陆逃到香港。现在的逃港是什么意思？这是一个我想是在当时人们也想象不到，现在逃港就是逃离香港，不是逃亡香港。2020年的时候，12个香港的年轻人他们遭遇了什么？他们想从香港逃往台湾坐个船就被中共先抓住了，那12个年轻人到现在都没有恢复完全自由。为什么香港人原本要从中国大陆逃到香港，现在却要再从香港逃离呢？其实非常简单，刚才一开始的时候陈明先生讲到了，今天是国际人权日。国际人权日是因为1948年的时候，75年前的时候，联合国通过了一个 Universal Declaration of Human Rights， 现在翻译成世界人权宣言。当时所有的联合国国家没有一个投反对票，但是有9个国家至少投了弃权票。什么国家？苏联、捷克斯洛伐克，那些东欧共产主义国家。我们又知道1949年之后才不到一年又成立一个什么国家，一个新兴的共产党国家，叫中华人民共和国。在这个国家从来没有落实过世界人权宣言所赋予的那些所有的个人主张、个人权利。人们没有迁徙的自由，如果有就不会有逃港，人们没有言论自由，
人没有信仰自由，人没有结社自由，人没有游行示威自由，所有的这些自由从1949年10月1号到现在为止没有一天在中华人民共和国那片土地上实现过。我多年来一直口号，我说的是中华人民共和国是我的敌国，中华人民共和国必须消灭。如果中华人民共和国不消灭，如果他下一步再侵犯了台湾，那些台湾人往哪里逃？现在香港人还甚至可以尝试一下从香港坐船逃往台湾，台湾如果被中共占领了，那些人还能再逃往太平洋逃往美国吗？如果台湾被中华人民共和国占领了，将来美国这个地方还能再安全吗？不会。捍卫自由，享受自由，享受自由，捍卫自由。我希望像很多陈文明先生老师提到的那些的刚刚走线，你们也是逃亡中国逃出来的那些人来到这个地方，你们能够捍卫自由，享受自由。谢谢。多谢中国民主党执行长陈创创的发言，跟住我们是会由中国民主党主席陈立群出来发言的。各位朋友大家好，今天在这里看到雕塑落成，昨天听了研讨会，很多亲历者在讲述他们逃往香港时的悲惨的经历，非常感动。今天我来特别要代表中国民主党向雕塑家陈为民表示敬意和感谢，向香港的朋友们集资建造这一个雕塑表示敬意和感谢。在雕塑上面我们看到了艺术家表现出来当时的情景，我相信当时有更悲惨的事情发生，有更多的人死于葬身渔夫和葬身在那个汪洋之中。今天我们在这里有关香港元素的雕塑有两座，一座是这一座，还有一座就是时代革命光复香港，另外一座就在旁边。为什么这几年增加了香港的元素？香港不自由了，香港沦陷了，香港原来的逃港变成现在要逃亡，逃到自由的世界来。那么我们今天在这里时隔几十年，50年以上，半个世纪以上，在这里建立了这么一座雕像，就是要告诉后代，你们的自由是来之不易的。我昨天看了一下资料，在香港有200万人逃往香港，有几十万人死在逃亡的路上。后来在香港的100个首富当中，有超过40位是逃港者，所以呢逃到香港以后，他们才会有了自由，才有所作为，香港才变成当时的香港的明珠。现在香港被共产党沦陷了，黑了，所以呢很多人呢追求自由又跑出来了。那么在这个雕塑纪念碑落成的时候，真的感谢陈瑞明先生，是一个自由人权的英雄，因为有了他，我们自由人权才有了这一块地，还有他的同跟他一起投资，想到了永久的建立一个自由之地，为我们中国的自由人权而发声，而记录在这块土地上中共的邪恶和人民是多么的向往自由的一个个的故事。香港人民是那么的英勇，是那么坚定，他们向往民主，他们做民主做自由，他们为了淘气悲气反对中共的独裁统治，他们当时是带领着很多的家人逃出了共匪大陆，
这一座纪念碑，大逃港就是一个对中共反动独裁统治的一个极端的控诉和反对，这是因为香港人民不惜牺牲他们的生命，不惜被鲨鱼吃掉，不惜被共匪的枪弹子弹打中而牺牲，为的都是自由，而现在香港人民却不得不逃离原来是自由的香港，这就是因为共产党的存在，哪里有了共产党，哪里就没有自由。打倒共产党，消灭共产党，光复香港，光复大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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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解放解放西藏，解放西藏，解放西藏，解放新疆，解放新疆。凡是中国人，我们都知道共匪是如何的没有人性。中国民主人权联盟是在1989年以后，我逃到西雅图建立的一个组织，现在我们逐渐的扩大，也有很多的最近新逃出来的朋友们加入我们的队伍。我们希望不管你是左中右，不管你是哪一派，都要联合起来形成同盟，共同推翻共匪这个反动政权。我们所要的就是自由人权，对不对？对。没有共产党才有新中国。现在我们再一次向陈为民先生表示感谢。 Thank you 陈大师，跟我一起喊一下口号：打倒共匪，打倒共匪，消灭共匪，消灭共匪，共匪是万恶之源，共匪是万恶之源，改革一死，改革一死，消灭共匪，消灭共匪。谢谢大家。各位啊，今天有点热，这个各位大家都在一起，我们又一起相聚。我们的虽然这个温度有点刮风，有点寒冷，但是我们聚在一起，我们这个灭共的这个热情，永远是热情似火，对不对？对。人权、自由，是我们每一个人所追寻、所期盼的。今天是第七十五周年国际的人权日。自中共1949统治以来，不要谈人权，不要谈自由，你想一个有尊严的活着，都是一个梦想。我们这自49年以来，生活在这个中共邪恶魔掌之下的所有朋友，一直在被压迫着，被耻辱的活着，随时等待被割取韭菜，对不对？对。人权日，自由，曾经的香港是离我们大陆最近的民主灯塔，这也是上世纪大逃港的原因。正因为中共独裁的暴政和邪恶的压迫，才逼迫我们冒着生命危险，冒着被鲨鱼去吞食，冒着海浪被淹没，冒着被中共的黑警解放军所枪毙的危险，逃往自由之地香港。而今天我们再看一看香港，说句良心话，被中共折磨的香港已变为死港，
香港的民主和人权最基本的言论自由乃至新闻自由都已经被中共装入棺椁，葬入了坟墓。香港人再一次拎起行囊逃往海外，台湾、英国、欧洲、美洲各地。为什么中共再一次迫害，迫害我们的人权，迫害我们的生命，三年疫情迫害我们所有的家人，不得已再一次踏上征程寻找我们的自由。今天还有很多来美的走线的朋友们，他们就像当年的大逃港一样，来一个大逃美，逃往自由之地美利坚。为什么千山万水远隔重洋我们来此，是因为这里有自由，有人权，拥有尊严的生活，让我们实现这近半年来我所知的有一些，包括八月份一位女士就因为在巴哈马海滩撞船去世，就在12月4日两位新疆籍的夫妇跌入山崖，永远的尸骨梦断他乡，冒着生命的危险还如此这样去前赴后继的来逃亡，全来于中共的压迫，中共的迫害。那么在美国就没有迫害吗？我们就绝对安全吗？ No No No， 这次旧金山事件 APEC 会议我们看到我们几十位和平抗议的民主人士被那中共那些暴徒，甚至有朱联邦有其他背后中共黑社会背景的暴徒打得头破血流，打的是昏厥。我们的一位访民贾定伟更是以美东来的中共代表陈山庄用红旗包裹着毒打，毒打还不止，非常无耻邪恶的去狠踹这位女士的下部。只有中共的恶魔才这么反人性反生命。我们这些人几十位被受伤，我们的周伯香港周伯被打得骨头错位，我们的老贺贺先生被中共苏公的保安打的是也是肩骨骨折，礼拜一就要做手术。还有我们的张开宇兄弟为了给我去取吃遭受中共有目击的有定点的打的是昏死过去。而这一切我们通过各种努力信息暴徒有名称有地址有公司，而所有的中共暴徒一个没有抓。在我们民主阵营我被抓了，其实在抓前一天就被这个特勤局去要捉，搜查我的家里，说我严重威胁习近平的安全，你什么理由去搜我的家里，我断然拒绝。那么16号果然出现这个状况，抓的不是我，是抓的我们全体民主人士的自由和人权和打压，对不对？我们必须抗争到底，通过法律通过各种方式来获取我们应有的权利。那么在礼拜二也就是12号我们这些受害者将前往美国国会，在两党议员的见证下去诉说我们所遭受的不公，被打被伤害发生在美国本土，我们切切实实
中共跨国抓捕的严重暴力迫害。我相信正义终将会归来，我们的屈辱终将被伸张。在此我也感谢我被非法抓捕期间所有关注过、支持、大家共同在为我祈祷、为我实践、所有关心我的，不光是美国，全球的所有朋友，我谢谢你们。我向所有关注我的朋友鞠一个躬，表示感谢。有你们陪伴，我什么也不怕。消灭共匪，是时代革命，好吧，不要改错。光复香港。